王家王啊啊啊王家王住着一户好人家，有一人哎姓王啊，名叫王二云，人送外号叫他王老八啊啊啊啊啊啊啊，他一家老两口来小两口，小日子过得真算得好，只因为老八的私心太大，脑子里死字儿常常发呀，开群众会时教育过他，他也在斗士会上把那言来发，他言说从此以后的要改正，脑子里死字两根拔，都因为老八改造的还不够啊，脑子里死字光想发呀啊啊啊啊啊啊啊，这一天啊本是一个六月六，这个队长会计来找他，队长进门就叫二叔，可说二叔在家没有，谁呀、啊、哎呦，原来是队长啊，里边请里边请啊，问一声队长啊，有啥事赶快请到屋里再谈吧啊啊啊啊啊。这队长就说我不做了，有一件事情啊对你来啦，咱队里甜瓜开了园，这个准备叫你来卖瓜哟。老八一听心里高兴，这一个任务我已经完成它。队长就说咱队里瓜价每斤卖一毛二，这一个中单你一定要担他。老八就说好好好，慌慌忙忙的没有安下。队长会计出门走，王老八他担着瓜筐前去卸瓜、啊啊啊啊啊、到甜瓜地里卸了108斤，他担着甜瓜人来卖瓜，一边走呢一边想，脑子里死字的发了芽，这队长一斤叫我卖一毛二，奶奶个孙儿，我出门就要他1.8毛，这一斤卷6分给献手了，偷偷哦又把那脚泥挖，脚泥挖了挣3两，我糊到秤棚那底下，一不干急二不上会呀，农村里光缺那些老妈妈呀、啊啊啊、王老八卖瓜卖到日过午，
看了看瓜筐里这还剩五个瓜，王老八他一见这尚无错，我休息休息再回家。单瓜筐来到了村头干呐，慌慌忙忙的坐在树底下。咱不说王老八树下休息，奶奶奶，大道上过来一位老妈妈呀，管老婆年方到有60岁，少说也有那50吧，一头青丝这黑白来着白一半，有一个纽子后边插，这老婆脸皮好像核桃一样，两个老眼都坑里趴，鼻子老像个干枣，那嘴里这个稀拉不登有俩牙。这老婆头一次把闺女看，正愁着手里这没有东西拿，这时候老婆正往前走，再尝尝树下那个王老八。老八这是睁眼看大道上过来这个老爸爸，看样子好像这走亲戚，我只要五个坏瓜想法我得卖给他呀。这想到此处高声喊，大喊一声卖甜瓜，哎，都来买，都来买我的甜瓜，牛角米、红刀皮、八刀筋、七丝梨，都来买来哈！恁要不相信，恁来尝一尝。恁要是一尝我的甜瓜，甜的都把恁给甜趴那儿了，都来买来吧。这老婆正在往前走，这听见有人这卖甜瓜，爸爸爸讲不起我买几个甜瓜，这看看亲家，紧走几步迎上去。卖瓜的老汉一听分享，我问你卖瓜论斤还是论个卖？老八说论斤论个都没啥，咋卖都中。老婆说这先薄厚厚不为愁，搞好价钱俺再卖瓜。老八说刚才我买到1.9毛，到现在少说也得给我1.8毛，刚才我买1.9毛。这老婆一听忙开口，再叫声老头你听我啦，俺队的瓜价才卖1.2毛啦，谁叫你张口就要1.8毛？耶，老八说老妈呀，恁的瓜也是瓜，上的草粉土可拉，咬一口好像麻粉渣。俺的瓜也是瓜，上的麻饼没油渣，咬一口好像糖疙瘩。我说这话你不信，咬一口你尝尝。大树下叫你甜的，大和尚瓜跟瓜不一样。这老婆一听心欢喜，打开瓜筐准备挑瓜，扇开瓜筐仔细看一亲娘啊，这五个甜瓜都坏了仨，剩下那两个还好点，叫第7公里都是那扒拉。
一些坏瓜俺不要拿这些坏瓜怎能看亲家说着不要那就要走老头那里瓜不好俺不要不光老爸一听啥你不要对俺不要耶哎王老八一见老婆不把瓜来卖心甘想着五个甜瓜都被打了、嗯、老八只是想脑袋他抓着瓜筐一合上不当紧叫他叫的慌成一堆麻烦啥了这个时候把脚跺老婆你给我站住这开眼骂成一个老妈妈你要不要来倒还吧你不该拿着这俩砸那啥把这些甜瓜给我来砸烂你还砸着叫我来卖他老婆说俺本是慢慢拿来轻轻的发俺怎能砸烂你的瓜、啊、咦老八说你说这没把我的瓜砸烂总不能我自己砸烂他吧今天你不要也得要咱价钱还是一毛八少一分都不中你不要这老婆一听啊心中生气不由得气力他都没办法因为这七毛的八毛钱顾不得叫外人看笑话这一些甜瓜我都要我的钱全当大风刮老八一听不管你说的再难听只要掏钱都行这老婆伸开两只手准备着瓜筐里要捧瓜王老八心高兴高高兴兴的来吃瓜这时候老婆她把瓜捧到这秤盆里老八心里这笑哈哈这个手抓住那个秤绳这个手抓住秤锤可劲往外骂抓住秤锤猛一送我的妈耶差一点没把我的眼皮挑叉他捏住秤星仔细看正好是四斤二两八老婆嘿看看这秤低不低啊我可不缺你瞅着我抓的紧我抓松一点了把我的眼皮都挑叉个龟孙了老婆啊这是四斤二两八钱我看你年纪怪大这二两八钱都让着你不算了咱按四斤算啊四来四毛四八三毛二总共是七毛二文钱老婆你要是没有零钱呐，给我一块钱我找给你两毛八一点不错那吧
这老婆拿出来一块钱五度的六七还都扔给他买烤肉去。王老八接过来一块钱从兜里掏出来他的一个红钱眼从里边拿出两张一毛的票二分的四个钱壳顺手拿老婆呀我把这零钱交给你你查查这些零钱查不查王老八把零钱交到他的手担着我挂筐来回家越是越笑越高兴我的亲娘哎祖奶奶这一趟天光卖里叫做真得发呀咱不说老八回家转尝尝树下里那位老妈妈眼望怀瓜心中生气不由得气里个老婆浑身打哈欠呀些坏瓜还都中和用那这些坏瓜怎能看清家说着那不要就要走看江岸那边放着一个红钱夹老婆走上前忙拾起打开拉锁把钱插里边的钱说插了一遍也不多也不少正好二十一块八说我知道卖瓜里老汉他弄掉了有心把钱包我都还给他不行刚才他气里我打和尚这瓜要是他自己卖自私自利还都没有啥这瓜要是对里卖还恐怕队长会计埋怨他常言说是金不昧是正理我还得把钱包还给他呀想到此处高声喊哎老头卖瓜的老汉啊你别走啦老八高兴往前走听见喊回头看乖乖这后边撵上哪位老妈妈不用这人说我知道就知道老婆她撵上跟我腿舔过来不把我跟着
他越是越想，可都越害怕。他迈开大步都跑开了，跑着跑着睁眼看自己的村庄来到了。我有心自己回家转，不中还恐怕老婆撵到俺的家。他要是再到村上一吆喝，这偷鸡倒把露出我王老八，爸爸爸找个地方藏起来，等老婆走过去我再回家呀。那好险，想到此处睁眼看，关键高粱地还到面前了。这时候老八一见没怠慢，那个没头没脑的往里爬呀。咱不说老八爬进高粱地，再尝尝那一位老妈妈粘着粘着看不见了，卖瓜的老汉都不见了。老婆这是睁眼看俺闺女的村庄来到了，我找个地方先歇一会儿啦。等一等我的女儿李月花，但等闺女来接我，接着我回她上她家。这时候关键案有一棵树慌慌忙忙没按下，咱不说老婆来到树下休息，再尝尝高粱地里那个王老八。他一见老婆走过去，我就在这里把钱查一查。老婆，我挣你这几毛钱可不容易呀！我跑这么长时间，再到这高粱地里爬着，你可走过去了。嘿，俺队长跟会计一斤叫我卖一毛二，我每斤都是卖的一毛八，这一斤都挣着六分钱嘞。还有秤盘那底下三两胶泥钱，我全部扣出来装到我这兜里，剩下那个钱呢装这个兜里，回去跟俺队长会计算账，不用说这个钱就归我老八肚子所有了。这个时候想到此处，越想越美，越美越高兴，照着兜里一摸，哎，我的钱包嘞！王老八浑身上下找一遍，找不着我的红钱夹呀。不用人说我知道，叫我老八弄掉了，刮光便当顾不得要，大树下去找我的红钱夹呀。王老八浑身上下摸了一遍，找不着自己的红钱夹呀，花光便当顾不得要，他迈开大步还都跑开了。
睁眼观看，树下不远来到了王老八，树底下前后左右这找了一遍，找不住我的红钱家。老八这是来蹲下，沙土一粒这乱扑拉，不拉这两边还不见，不见我的这红钱家。不用人说，我知道那个老婆给我失走了。爸爸爸来讲说不清，年上他要回我的个红钱家，想到这此处往回跑，自己的村庄啊来到了，照着树下来观看，树底下坐着那位老妈妈，我有心上前跟他把那钱包要不住，还不知老婆是没是我的钱家，他要的是了能给我，要是没事还恐怕老婆跟我来推墙瓜呀。啊，这得咋办呢？王老八正在犯难为，树上的马蹄鸟叽喳喳，老八一见这心好恼，骂一声别真吃了恁想抓，我在到这里犯难为，恁鳖孙不该再到树上看笑话。老八这是没怠慢，弯腰拾起一个可拉，照着树上猛一头，可不好了，落老婆一身土可拉。这老婆睁眼仔细看，这一个老头来到了，慌慌忙忙来站起，卖瓜的老汉你听分享，俺本是好心好意给你把钱来送，你不该退给俺两克拉呀。王老八这个时候把脚跺，开眼来骂声你个老妈妈，你在那年纪咋长三只手，你不该一见面就偷我的钱家，叫声老婆走走走到大队拘留你半月，不叫你回家了。王老八装老鼠，这老婆一听心生气，卖瓜的老汉你听分享，俺本是好心好意把钱包送，你不该点把钢刀把俺杀呀。老八说，老婆你的话少讲，到大队拘留你这位老妈妈。王老八说着恼带着怒，上前抓住了老妈妈，抓住老婆就要走，奶奶奶从村里走出来，那个李月花
经上无错，为什么不见着俺娘到俺的家？爸爸爸，想不起我到这村外去接接他。这时候往前走，管家公爹卖瓜回来了，照着公爹后边看，俺公爹咋拉着我一位老妈妈，俺俺的不把别人怨，俺骂公爹王老板。羞耻，你不该大天黑日拉人家的长头发，仔细一看我认识他，咦，我的亲娘哎，原来是公爹拉的俺娘家妈呀。上啊前去忙开口，再叫声公爹跟俺妈，新亲家见面本是头一次，恁拉拉奢侈人家光笑话。王老板一听啥，媳妇儿，我拉这个是公爹，那是个娘家娘今天来看我来了，你看那两个那亲热劲啊，要是叫咱这街坊邻居看见，人家不说你的闲言碎语吗？王老八一听，我的奶奶也这一回可不让我饿到锅渣子上了。王老八一听红了脸啊，吓得红到脚底下，腰里边打出一个旱烟袋，也没装烟，也没大火，他沉着个烟袋，光脖子，王老八这时候羞的来蹲下，光看地下的马一爬，老婆一见开了口，开眼来再叫声我的亲家，叫声亲家别生气，这不是你的个红钱家。老爸就说不了了，老亲家你留着我，你花吧，不要了，不要了，不要了。他说着不要，又接在手。他背过脸来都把钱查，里边的钱数他查了一遍，正好是21.8块。这时候老八开了口，开眼来再叫声我的亲家，跟着媳妇儿回家走，我到地里这歇好瓜，但等我把好瓜歇回来，好好敬敬你这亲家。李月花领着他妈回家走，王老八这个时候来歇瓜，越是越想越不高兴，感觉的心里这真不得法，
我只说偷鸡倒把卷俩钱，谁知道一家伙缺住了呀我的亲家啊啊啊啊啊啊，要不是我的亲家思想好，二十多块就被打了。老八到达甜瓜地，歇了八九个好甜瓜，回到家开了一个斗死会。他再到斗死会上把那盐来发，他言说老亲家别管啦，从今以后要改正，脑子里死在我两根儿吧，从今往后我要再不改呀，五个手指头我烂掉仨。从此以后他改正好，好好的劳动在他家，生活越过越美好，这日子越过越得发。同志们听了这个段儿，千万万别偷鸡来别倒把，卷多卷少是小事，就恐怕出门碰见那里亲家。这本是老八卖瓜一文断，唱到这此处算唱完。